金黄色布鲁蓝莓 bagel 看起来是相当的可口，但是仔细一看，里面包着的居然不是蓝莓等丰富内馅，而是一整只的蟑螂。顾客吓坏了，因为真的太恐怖了。不行啦，这可能以后我都不想要吃面包了。万一它不是我们不是打开没有先发现，而是直接咬的时候。那很冲击耶，很多东西没有人故意要放那些东西进去嘛，所以说很多事情都是不得已的了。三号有民众在外送平台上买了一家位于台北市内湖区的面包店布鲁蓝莓 bagel， 一次买了五颗，要价300元，没想到居然吃到蟑螂，让他气到在网络上留下一颗星负评，抱怨店长一开始有诚意解决，区经理却把赔偿金额改来改去，最后还直接回公司跟他自己都没钱负担，让他不能接受。对方就一句有礼貌不得罪人的摆烂态度，认为太不可思议，还问大家敢去吃这样有蟑螂的布鲁蓝莓 bagel 吗？实际找到这一家面包店，蓝莓 bagel 已经完售。另外一款金黄色 bagel 剥开来，没有可怕加料，而是有浓郁的香气。业者也强调，针对有顾客吃到蟑螂，已经登门道歉，很积极的去处理这件事情。然后对客人，我们也感到非常的抱歉。第一天当下发生事情就有登门致歉了，第二天也有再请公司的高层有过去，然后我们有礼金慰问，然后水果，然后跟那个一点红包。卫生局也表示，在8月8号上门稽查，虽然没有发现病媒出没，但天花板、地面和冷藏区不干净，已经要求业者限期改善。卫生局表示，双方如果还是有争议，可以再向消保会申请调解。只不过吃bagel吃到蟑螂，都已经在消费者心中留下不小阴影。东森新闻许淑明、蔡孟俊台北报道。